很多新加坡人提到森林城市，第一反应还是那几个词：空城、烂尾、开发商麻烦不断。可现在马来西亚已经把它推进了另一个剧本，它不再只是一个卖不动的海景住宅项目，而是第一个免税岛。这个变化重点根本不在零售，不在旅游，也不只是给开发商续命，重点是马来西亚想把这块原本几乎被市场判死刑的资产重新接上线，接近新加坡外溢出来的资本、物流和服务业链条里。换句话说，森林城市现在测试的不是房子还能不能卖，而是柔新经济特区到底有没有能力把一块死资产改造成真正能运转的跨境节点。问题也就来了，它会变成特区核心，还是继续停留在政策文件里？要看懂森林城市，先得看懂背景。新加坡的优势很强，制度、金融、港口、法治、人才都很完整，但它也有一个谁都绕不过去的限制，就是空间太小，成本太高，土地贵，人力紧，电力和能耗指标也越来越稀缺。对企业来说，这不是抽象问题，是每个月都要算账的问题。办公室租金、厂房成本、招聘难度、运营扩张空间都会直接影响竞争力，于是资本自然会往外找出口。离得最近、最能接得住的地方就是柔佛。柔佛的吸引力不神秘，就是便宜，而且离新加坡足够近。很多研究和市场评估都反复提到，两地在人力和土地等要素成本上常常能拉开数倍差距。对企业来说，这种差距已经足以改变选址决策。过去几年，柔佛最明显的变化不是住宅，而是产业项目，尤其是数据中心。因为新加坡对数据中心审批一度收紧，周边需求就开始往柔佛转。你会看到越来越多科技企业、基础设施投资者和工业地产开发商把柔佛当成新加坡的外延空间。也正因为市场已经先动了，政府才开始补制度。2024年1月，新马签署柔新经济特区谅解备忘录，本质上就是把原本自发发生的资本外溢、产业协同和跨境通勤往制度化方向推。说的直接一点，新加坡需要腹地，柔佛需要产业升级，两边各有痛点，也各有需求。所以森林城市被重新激活，不是孤立事件，而是这套逻辑往前走的一步。那为什么是免税岛？很多人一听到这个词，就会自动联想到佛罗交易那种模式，游客、酒店、购物、烟酒、巧克力、奢侈品。问题是，森林城市根本不是那套逻辑，它没有成熟的旅游生态，也没有不可替代的自然资源，它是人造岛。原来的核心故事是高端住宅，不是目的地旅游。如果只是靠免税零售，体量完全撑不起来。这里真正值得看的是政策设计背后的用途变化。马来西亚把它设成免税岛，不是为了让大家去那里买便宜货，而是为了给特定产业创造成本优势和制度包装。什么产业最可能受益？不是普通游客消费，而是更靠近跨境资本和供应链的业务，比如高端仓储、转口贸易配套、区域分拨、企业后台服务，甚至部分服务于高净值客户的财富管理支持功能。他们未必都直接设在新加坡核心区，但又希望离新加坡足够近，最好1个小时内能完成跨境连接。森林城市刚好卡在这个位置上。你如果把地图摊开看，会发现它离新加坡西部港口体系并不远，靠近新马海上和陆上通道。对马来西亚来说，这意味着它有机会把一个原本孤立的房地产项目改造成柔新经济特区里的功能节点。注意，是功能节点，不是豪宅广告里的生活方式样板。这里还有一层更现实的考量。森林城市背后的开发商这些年承受了很大财务压力，对开发商来说，继续讲住宅升值故事，市场未必买账。但如果能被纳入国家级特区框架，资产就有了另一种叙事，从卖房
转向运营，从单一地产项目转向政策承载平台。这个转向不是自愿升级，更像被现实推着走。因为只有把项目和国家战略绑定，资产才有继续盘活的可能。所以这次免税岛政策表面看是给森林城市松绑，实质上更像马来西亚在重新定义它的用途。以前它卖的是海景和身份想象，现在它要卖的是区位、税务安排、跨境连接和产业承接能力。能不能成，后面还要看执行，但至少方向已经很清楚，它不再只是一个住宅项目了。说到柔新经济特区，最常见的一句话就是柔佛会不会变成下一个深圳。这个说法抓住了一部分互补关系，所以它会流行。新加坡像香港，强在金融、制度、国际网络；柔佛像当年的深圳，强在土地、空间和成本优势。听起来很顺，但问题在于，类比一旦太顺，往往就会遮住真正的难点。第一，腹地完全不是一个量级。深圳的崛起当然离不开香港，但更离不开它背后整个中国市场、产业链和政策动员能力。它不是单靠承接外溢就长大的，而是背后有一个极大的内需和制造体系在支撑。柔佛背后是马来西亚，不是说马来西亚不行，而是市场规模、产业密度、资本深度都不在同一个层级。第二，柔新经济特区不是一个国家内部的安排，而是两个主权国家之间的协调，这个差别非常大。深港再复杂，本质上仍然处在同一国家架构之内，柔新则涉及边境管理、税制协调、劳工流动、数据跨境、执法衔接、政策延续性。任何一个环节卡住，企业的实际体验都会立刻变差。每天走长堤的人最有感，只要通关效率没有显著改善，再好的蓝图都会被现实消耗掉。第三，柔佛并不是唯一选项。新加坡的产业外溢早就不是只看北边，南边的印尼巴旦岛多年来一直在争取新加坡制造业和供应链转移。巴旦的成本更低，政策也常常更激进。对一些制造业和劳动密集型项目来说，柔佛未必天然占优。也就是说，柔新经济特区面对的不是一条空赛道，而是一场区域竞争。柔佛要赢，不能只靠地理近，也不能只靠几个政策口号，它必须证明自己在通关、基础设施、人才、法治稳定性和跨境协同上真的比替代方案更可靠。所以我会说，柔新可以借鉴深港，但很难复制深港，它更像一种东南亚版本的跨境协作实验。成不成不取决于宣传里那句下一个深圳，而取决于那些最不浪漫的细节。车能不能更快过关，企业能不能稳定用工，数据能不能合法流动，政策会不会换届后就变调。如果这些问题解决不了，森林城市就算拿到了免税岛身份，也很难真正长出产业。那对普通人和企业来说，这里面到底有没有机会？有，但机会和很多人想的不是一回事。森林城市拿到免税岛身份，不等于普通住宅马上进入上涨通道。政策利好和住宅去化从来不是自动连线。房子能不能真正被市场重新定价，关键还是看有没有持续的人口流入、就业支撑和实际居住需求。如果最后进来的只是短期政策关注，没有稳定产业，那住宅故事还是会很脆弱。真正先受益的通常是 B 端，也就是企业端。过去几年，柔佛最明确的趋势是数据中心、物流、工业配套、高端制造和跨境服务。原因很简单，新加坡有总部、金融和决策功能，但很多高耗能、高空间需求、成本敏感的环节放在柔佛更划算。对跨国企业来说，这种前店后厂、前台在新加坡、后台在柔佛的结构越来越有吸引力。还有一个经常被忽略的变量，就是地缘政治。现在很多企业做亚太布局，不只看成本，
还看风险分散、中美竞争、供应链重组、出口管制、技术限制，这些因素都让企业更在意中立和可回旋空间。新加坡和马来西亚在外交上都尽量维持平衡，不轻易选边。对企业来说，这种环境的价值很高，它意味着你可以把区域总部、结算、物流、部分生产和服务功能拆开配置，而不用把所有筹码压在一个点上。所以，如果你问聪明钱现在看重什么，我会说，不是概念住宅，而是服务产业流动的资产和能力，包括工业地产、仓储设施、跨境运输、企业服务、园区配套、能源和数字基础设施。至于普通投资者要不要冲进去买一套海景公寓，问题不在风景，而在入住率、就业人口和真实租赁需求。政策能给他第二次机会，但不能替他创造长期现金流。这个判断还是要冷静。那么，森林城市到底是烂尾楼，还是特区核心？现在看，它至少已经不只是一个地产项目了。马来西亚正在把它当成柔新经济特区的一块试验田，试着验证一件事：新加坡的资本、物流和服务业外溢能不能在柔佛被更系统地接住？如果接得住，森林城市就有机会被重新定义；如果接不住，它很可能还是那个包装更新，但基本面没变的项目。真正决定结果的不是宣传词，而是跨境协同能不能落地。你怎么看柔新经济特区的前景？它更像东南亚版深港合作，还是一个被高估的政策叙事？也欢迎聊聊，你觉得森林城市最有可能承接的是哪一类产业？喜欢这种从新加坡视角拆解亚太地缘和经济议题，欢迎订阅频道。下一期我们继续看关键地区，讲讲背后的真实逻辑。